迎咁多位嚟到賽馬會安寧頌融和篇計劃同基督教靈實協會坑口護理院合辦嘅卡門之夜音樂會。請放開，再用心感應，共經歷一切情況，不管到何方，仍舊以禱告作依傍。家全憑他不怕風雨，就在這家重新去見那安慰與寬恕，同經挫折與歡愉，共建這家，同行有着你不怕，眾淚與灑，仍因你結伴心放開牽掛，同心去力變。記住啦，加油加油加油！就算遠走，仍然可歸到此處，有罪有分，仍然不怕陌生愛中相處。耶穌永遠在此處，全為了他，情義可不變不改，這就叫家，全因這裏盡充滿你的愛，同心協力去愛。面對的態度，量力開展領土，生命道路，存着了千段問號，留到你不息的探討，願善用這一套。就有一份心意卡，咁咧就大家都簽晒名，係啦，同埋咧就有今日嘅歌詞嘅，咁就一齊送俾大家，係啦，咁就希望咧音樂咧可以傳遞正能量嘅。有愛這裏可見，誰人和事奮鬥苦與酸，最在乎人人需要，生命更在意，便是無私奉獻。為了他，情義可不變不改，這就叫家，全因這裏盡充滿你的愛，同心協力去